好像的，对。干你老师嘞！哦，我操你！你他妈的！你们这些白痴可以滚开吗？打这些白痴僵尸就够麻烦了，你们这些还要开始 fuck。哎，各位，在一个比较好的地方，但是他下压水太多了啦！哦，幸好我卡在一个。不知道怎么了。干，你不要生出火来，白痴哦！为什么？不行不行，真是。快快！妈的！我靠！我要把那些消掉，太难了。不是太荡了，我完全没办法动啊，只能赶快逃走啊。这样我们是放弃吗？当然不是啊。
把它会生这个药水怎么办？赶快把它消掉。啊，我知道为什么，我在哪了？就知道他妈有一个白痴剑。这个超脏的，它好像会暂停。当我用那个什么和平模式的时候，这好像还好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好像并不是。妈的，竟然被我看到了，我就打下去啊！哎，4个哎，哇哦，各位，这个那么厉害。哦，我们已经没有那个试验执照了，所以各位，我们已经不用再打了，因为太多了，打不完。而且，为什么风暴使者可以有那么多？啊，对哦，因为4个本来就会有。哦，对，我上次刚好是遇见史莱姆关系啊，不然这个真的很难打。差一点被打死，还好我有那个调和平模式，不然我跟你讲，我会被打死。想说怎么那么难打？可是有4个钥匙其实就够了，我其实就满足了。只是那个哦，有了，创片。夺宝山可是我们已经有了。哥，我已经不够那个东西。哦，密度还不错，密度还不错，但是东西不太多一点。没有筒子啊，哪里有筒子？这里吗？我记得不是有一个地方会有筒子？对啊，这里啊，这边就有啊，这个就不用了啦，这个也不用了啦，这个也不用了啦。夺宝不用，夺宝不用，夺宝不太需要。然后生杀机这些的魔法金苹果，为什么反而是显示蓝色？我不知道。我跟你讲，我不要触发。这个网子呢？好凶，那个网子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算攻完这个，应该没有了吧？我
是是是。